普智液相维修区展示，安杰伦1200和1260都在维修哦，这些都是我们拿来配套的，方便客户寄模块来维修。我们有30家位常驻工程师，专业维修各种色谱、质谱、光谱。如果知道哪个模块出现问题，可以直接把出问题的模块寄过来维修。专业的事交给专业的人来做，可以把你们家仪器遇到的问题发在评论区，小问题帮你自行解决。如果实在解决不了，工程师可上门或者整机寄过来调试。